巴两国军队9月在喀什米尔边界已交火7次。巴基斯坦军方日前发布声明指，当地时间13日，印度军队无故违反停火协议，对印巴边境的平民开火，一位村民因此身亡。巴基斯坦三军公共关系处 ISPR 指，印度部队无缘无故违反巴印停火协议，使用迫击炮和自动化武器对印巴边境 Fujian 区域的无辜平民开火。据巴基斯坦黎明报报道，巴基斯坦方面甚至称，印度军队今年已达600次违反停火协议，造成28位平民死亡，113人受伤。去年印军也有382次违反停火协议，向巴基斯坦方面开火。印度军方则指，截至8月1日，巴基斯坦军队今年已有285次违规开火。8月23日，印度与巴基斯坦双方的军队指挥官举行会谈，双方一致同意建立机制维护边界长久的和平。会议甚至还讨论到要恢复边境贸易，但和平机制似乎未能为边界带来和平，印巴仍然不时擦枪走火，还互相谴责对方违规。中时电子报。